另外呢，延续上一集曾经探讨如何花小钱将房子卖到高价之后，如何呢透过修缮还有装饰来提高卖房的投资报酬率呢？东森新闻和美国的房地产专业团队宣业地产共同推出了房产致富宝的系列报道，就继续来请东森新闻记者罗瑞玲继续找专家来深入探讨。谢谢主播。在前几集我们就提到如何利用房子的修缮跟装饰把房子卖到最高价，但是如何把钱花在刀口上，甚至是提高投资报酬率，我们今天就邀请到具有13年房地产买卖经验的宣业地产总经理 Lina 来帮我们做讲解。 Lina 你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 Lina 我想请问一下， staging 跟一般的室内设计究竟有什么不一样？主要是 interior design 跟 staging 的差别，就是说室内设计呢是比较有个人风采的，这个 staging 是我们是要比较是大众口味，对，因为你不是要你卖房子是要卖给这个大众嘛，不是按照主人的这个喜好来装饰，所以我们在做 staging 的时候会要求卖家把很多有个人风采的东西都藏起来，比如说私人的照片啦，还有一些比如说跟政治啊跟这个宗教有关的这个物品，我们会叫它暂时先收起来。因为我们上一集也提到说这房子为什么能卖到最高价，就是跟它的幸福指数对要飙到最高点，才能够这个让民众感觉说哦，我进来这个房子呢我就可以有一个很好的生活，可以很幸福的，所以呢要让它有办法让他想有想象空间。那通常修缮跟 staging 到底有什么重点我们需要注意的呢？像修缮的部分来讲好了，我们会建议民众就是厨房是一个重点，对，厨房还有厕所还有主卧，尤其是主卧的那个厕所是非常重要的。那很多专家都是说钱花在这些地方呢至少一块花一块钱可以拿回两块钱，这是很基本的。是，那可不可以帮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有一栋房子呢我们花了10000块钱，那它这个房价大概是900000的房子，我们花了10000块，然后重新做了油漆，把 popcorn ceiling 拿掉，然后重铺了地毯，然后外围做了 power wash， 然后把一些小小的屋顶的漏水修好了，然后我们还做了一个 partial 的 staging。所以 partial 的 staging 就是说屋主说我没有钱做整个房子的 staging， 那我们就是抓重点，因为 staging 最重要就是 first impression， 所以我们就是着重在门面还有进来看得到的第一个空间或者是看得到的第一片墙，对，所以我们做了一个 partial， 我们 stage 了他的客厅他的餐厅还有他的 master bedroom， 所以我们做了 partial staging， 那我们总共花了 staging 的部分大概3000块，那全部花了10000块，我们最后卖到比市价还高40000块的价钱。听起来投资报酬率这么高，那我是每次只要花钱我就可以到这么高的投资报酬率？我举另外一个例子好了，我们之前有一个例子就是说屋主他本身已经花了3000-4000块，大概接近4000块做 staging， 然后也已经花了15000块来修缮整个房子，但是他卖了100天卖不掉，这个 case 最后是 refer 到我们的 team 来，我们来帮他 take care 这样子，然后我们去看了之后发现说他虽然花了15000块，但是他的施工品质不是太好，所以呢就没有感觉到他花了这个钱，然后他厨房是做了但是厕所都没有做，还有 popcorn ceiling 也没拿掉，所以他花了钱但是花在不对的地方或者是施工品质不好。后来我们跟卖家建议再给我们12000块的 budget， 然后我们再去帮他重新做，所以我们后来帮他重新油漆把 popcorn ceiling 拿掉，我们大概花了12000块，还做了 staging partial 的 staging， 所以我们最后在一个礼拜内帮他找到了适合的买家把房子卖出去了。但是有没有可能只花一点点钱然后我就可以达到同样的效果？我们之前接的一个 case 就是说他的房子其实还蛮新的，都是original 这个 builder 的这个颜色啊这些都还蛮大众口味的，所以我们没有要求他改什么东西，我们帮他修了门框还有一些漏水的地方，那我们重点就放在 staging 了，像这栋房子，所以他大概花了2000块来做 staging，他原先的那些家具都大概都可以用，
所以我们是进去帮他摆了一些画，还有营造这个幸福的这个气氛嘛。对，我们的专业就是要把这个幸福指数提高，所以我们帮他做了很多装饰。之后这个房子呢，就是花了一点点钱，那我们把它卖到比他最后一样房型的房子多卖了3万块。所以找对一个专业的团队，的确是可以帮你省到钱，也可以卖到好价位。那 Lina 是不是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说你们是不是在五月有个专业的讲座？对，我们今年有一系列的免费讲座，欢迎民众来参加。那第一次讲座我们会讲的是1031的转换。好的，今天很谢谢 Lina 可以来到现场帮我们做这么专业的分析，也谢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下次见。